看着饭就好吃，看着好吃。这就是当地的菜市场。老板买菜，是进去挑吗？买啥呀？买菜。上水果店看完自己拿。肉呢？都在猪胃里边。有没有猪肉啊？有。放了冻的，要么这地方放不住肉。冻了多久1-2天吧。1-2天。嗯。冻过的这边没办法保存。对。它这里的切肉的话，都会拿这个机器来切。猪肉是多少钱一斤？啥？排骨20，猪肉15。买点这个青菜回去，黄瓜可以来一点。放的青菜超级难得，没有辣的辣椒，没有一点辣的辣椒。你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8+1。老弟又看上了，这超标了，只有300块钱经费，现在已经花了600块钱来了。来，你看我们吃饭的锅，我椒爷买了啊，给我椒爷点个赞。赞，贤妻良母，特别地方。赞一个。哇。嫩草，放里边了。今天跟我在一起学会买菜了吗？学会了。这人才，跟4个人买菜，人装回来的菜还在超市上面。我中午打开喝点风。小何晚上喝西北风。老板娘麻烦了，我们走到半路上发现菜不见了。我给你发了吧。对对对，我收到你的消息，一堆这些酒啊，什么那个啥的，这些菜全部在这里。哦。看这群老六，现在走到一半又折回来了拿菜。还有个西瓜。对啊，还有一个西瓜，西瓜又落到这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真的？好啊，肯定啊，是吧？还剥好，你永远记得吃过的吗？二花，这是剥的，你。二花今天给你上一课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有啥那个吗？给我。哇，这新买的锅，要拿一块肥肉开锅，不开锅的话，等一下那个锅就会粘，就会生锈。专业哦。今天的主食我跟嫩草2个人共同完成，他负责洗，我负责炒。在外面没那么方便，就地取材，有什么吃什么。哇，这个菜籽油烧肉真的是香啊！它这个颜色，金黄色的，手动。嫩草不错哦，可以吧？你小心搞到手哈。嫩草想吃吧？哇，流口水了。急死！如果不用这个锅压的话，估计今天晚上都吃不到饭了。这是他那天直播的时候买的腐竹。哇塞！矿泉水加1瓶，搞半瓶吧，去腥味。领导，视察工作来了。大哥在压那个肉没有？在，半个小时之内保证你吃到香喷喷的米饭和菜。嗯，自己弄踏实一点。那必须的，你要尝一下我的手艺。嗯。那嫩草佩服的不要不要的。这里是大舞台，有才就露一手。就地取材，刀拍黄瓜。不是刀拍吗？啤酒瓶拍黄瓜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这个挺努力的，难怪你涨粉了，你涨了不少粉。现在多少粉丝了6.2。可以了，出来的时候才3万，翻了1倍了。刀拍黄瓜，把鸡蛋放进去。好的。手把手的教。对，今天跑到这里忙得焦头烂额的，差点就成火灾现场了。别说了，要不是老大在这里救火的话，我俩就直接119带走了。手艺不错啊，这不就出师了吗？清茶主厨。来吧，兄弟们，这有辣酱，我叫楠楠给我做的。在这里撒狗粮，过分了啊！昨天买的油条，拿来做汤，放点紫菜，放点蛋。开盲盒。错嘛？看起来很美味。跟猪肉。这不是羊肉吧？是因为他们都想吃猪肉。拿这个打边出来了。今天是我们在内蒙古，在蒙古包，在草原上野炊的第1餐饭，所以非常有纪念意义。出门在外，在外面，特别在景区吃饭特别的贵。我们昨天点了1个菜，是我们可以在内地吃3个菜的价格，所以还是自己做吧，这样稳一点。接下来几天全部自己做饭，好嘞，好吧？可以。又吃得饱，又吃得好，还便宜。对。尝一下味道怎么样？尝土豆那个还
哎，这个可以，我喜欢吃这个。看起来很入味哈。这个可以，这个米可以，这个是我们卖的那个米吧可？乐，等一晚上啊，是不是我们卖的？煮这么一大锅，煮了多少米啊？把那一袋米全煮掉了。那一袋全煮光了。这米还真可以啊！还没买米啊？明天买米啊？你看着饭就好吃，一看就好吃。一吃就感觉好吃。他说先挖一点留给那是我小土豆吃。们草船衙兄弟说的，一看就好吃。对，就是留一点土豆。第一次在外面自己动手做饭，能吃到自己做的菜，能吃到家乡的味道。我跟嫩草忙活了一下午。娇娇跟嫩草辛苦了，辛苦了，不辛苦。你们说味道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。他们给我吃过啊。还没有这个米好吃，这个米特别好吃。可以了，已经很好吃了，比那50块钱一碗的那个包菜好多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开干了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